好，早安，欢迎收看中天晨报，我是尹秀。新闻头条最新的头版焦点来关心喽，就是呢，志玲姐姐嫁人了。台湾第一名模林志玲跟日本呢放浪兄弟成员 Akira 17号在台南举行了世纪的婚宴。下午的咳嗽、腹部、止咳之王、咳王都最懂。欢迎回来，带您来关心港人反送中抗争情势，现在不断的升温。香港理工大学昨天再度的爆发非常激烈的冲突，这群驻守在这个学校的抗争的人之前遭到洗头版焦点了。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选在了巴西对香港局势发表谈话之后，从美国众议院在谈论案举行的公开听证会，究竟对川普总统竞选连任的选情有什么样的影响呢？华盛顿邮报发自呢摇摆州、宾州、德州，这是一篇长篇的报道，或许很能够给您启示。来看特派为您整理的世界大事。早上6:17，欢迎您收看中天气象站，我是尹秀，赶快带您来关心今天的天气焦点喽。今天天气仍然偏凉，而且这个礼拜开始注意了，北台湾又湿又凉的气温下探，而且呢雨滴滴答答，提醒您这个礼拜真的做好保暖，还有呢防雨措施。目前今天的最低温呢出现在哪里？答案揭晓喽，在新竹跟苗栗，而新竹跟苗栗呢都出现了14度，今日平地的最低温，所以也特别提醒，尤其是新竹还有苗栗的观众朋友，今天如果你早起的话，一定要多围一个围巾保暖哦，因为呢天气真的日夜温差很大，天气很凉。另外呢，还要带大家来关心了解的是强风特报。由于受到东北风的影响之下，东北风明显偏强了，这回又增强了，所以呢全台湾又变成湿湿有雨的状况。台南以北呢，东北部地区包含了绿岛、兰屿呢，还有这个寒川半岛，还有澎湖、金门、马祖沿海空旷地区，其实也会有强风特报。目前气象局也已经针对了这些地区都发布了强风特报，而且这风力啊比之前再更强一些些，好，大概9到11级的强阵风哦。所以特别提醒观众朋友，早上出门呢，这个如果行进了海边呢，或是风比较强的空旷地区，真的要小心，因为有时候风啊一吹，这个招牌可能就掀过来，然后吹掀过来，真的要小心自身的安全，尤其是沿海哦，临近海域哦，如果呢你要去这个海上活动玩的话，千万小心安全，沿海风浪都很大哟。所以呢，海边活动千万小心，注意安全。另外还来关心的是台风目前的走向了。好，有个台风已经减弱了，变成热带性低气压。这个热带性低气压就是之前的风神台风，不过现在变小了，已经变成热带低气压了。那另外看值得关注的就是呢，这个青苔海鸥。好，这一只海鸥啊，其实它的外围云系呢，其实已经间接对我们台湾造成影响了。从今天开始，这个礼拜开始呢，这个尤其是北台湾的部分，很明显的你会感受到受到这个海鸥所带来的这个水汽偏东风的影响，整个呢个东北部还有北部整个外出一定要带伞，因为呢这个雨会下的还不小哟。好，另外呢还要来更新的就是下雨的雨区分布图了。刚好提到今天的白天，你看哦，北台湾的部分都会有下雨的状况，就是因为受到东北季风影响增强，好，天气变湿冷，而且呢尤其是这个海鸥台风外围的云系水汽带来，晚上一样呢北台湾东北部也是会有降雨的状况。接下来再透过一周的天气走势，带您来了解接下来，今天礼拜一了，对不对？新的一周又开始了，好心情来迎接这个礼拜。但是这个礼拜的天气，好像比较阴阴的。好，礼拜一到礼拜二，东北风增强，北部的高温还有20度。另外来看到的是呢，这个包括下个礼拜，这个礼拜三，北部、东部都会雨势呢又更明显了。从今天开始，其实北部、东部都已经开始有雨，但是从礼拜三开始，又会这个雨势也会有增加，而且但是天气是逐渐回暖的。到礼拜四到礼拜六之间，东北风又减少了，所以换句话说，高温又会回升。好，另外呢，透过了这个小精灵再来整理今天的天气重点喽。好，今天早上出门要注意哪些重点呢？封面通过啊，东北季风增强哦，真的天气湿湿冷冷的。北部、东部都很容易有雨，中南部呢云量呢转为多云，但是呢注意的也是哦，这越晚又会越凉，早上清晨也很冷，所以记得尤其是中南部日夜温差非常的大，一定要提醒你要多加衣服，洋葱式的穿法。好，冷的话呢就多穿几件，如果中午变热一些些再脱掉，傍晚呢如果又变冷了再赶快加回来。还有沿海风浪都很强大哦。以上是这一节最新的气象资讯，提供给您。
总统还有立委选举今天开始登记了。蔡英文总统呢，先昨天宣布跟副手赖清德搭档竞选正副总统。目前根据了这是联合报的最新的总统选情的调查发现，蔡赖配是以呢4:5支持度领先了国民党韩正配的2:9，还有清党宋瑜配的8%，1:8没有决定。换句话说，4:5的选民是肯定赖清德任副手辅佐总统能力最优，2:8是觉得张善政最佳，这个2%是称许余香。这目前掌握的最新消息提供给您。而蔡英文昨天宣布就选择赖清德作为2020大选的副手，陈水扁随后在自己的官网表示说恭喜蔡赖配配对成功。好，而且呢，这个早在这个蔡英文还没有宣布之前，就有媒体这个报道，这菊赖等人在9月底曾经在高雄来做碰面，达成蔡赖配的共识。而前总统陈水扁也自己爆料说是他向周刊来爆料的，显示呢陈水扁离开政坛超过了10年，仍然在保外就医，不过对民进党一举一动可都精准的掌握。对于呢蔡赖配成绩，陈水扁认为这对蔡总统的加分不大，但跟蔡英文能够分进合集，可以让民党呢这个区域立委呢多当选几席。好，不过总统蔡英文竞选连任全国竞选总部昨天开幕，行政院长呢苏贞昌上台助讲时，脸部的表情啊好像怪怪的，而且呢嘴巴好像还歪了一边哦。好，嘴巴都斜了，怎么回事？行政院就表示说，这医师诊断苏贞昌过度的劳累，导致呢病毒感染，而且呢这个颜面的神经暂时的麻痹，只要适度的休息几天就可以好转了。根据了解，苏贞昌这几天真的脸部都不太正常，这样子都会抽动抽动，而且呢在家人陪同之下到台大来就医，才发现病毒感染了，医师嘱咐吃药5到7天才能够慢慢复原。另外，好，我们来关心了，不少人都会修眉毛，不过如果在餐厅修恐怕就不太恰当了。台中这个家早午餐业者投诉说，这对情侣在用餐空间互相的修眉毛，就怕其他店员觉得怪怪去制止的，没想到惹得两人不开心，事后在网络上留下了1颗星的负评，让业者觉得相当无奈。像是这样的修眉动作，在家做或在私人空间做很 OK， 但如果是在餐厅，可就不太妥当。巴黎威尼斯一个礼拜之内面临了3波的洪水来袭，这个地标圣马可广场缴不出国民年金保费欠费人没事，不过其实呢，配偶如果没有帮忙代缴，却可能面临罚款。这规定多年来屡遭外界的批评。好，最近卫福部为了这个状况呢，竟预告会修法喽。未来呀，被保险人个人年所得总额达到了50万元以上的话，或是个人所有的土地这个房屋价值合计达到500万元以上的话，就打算要取消配偶连带缴纳的义务，最快明年上半年就要实施。58岁的李姓男子这个月10号恍神，从嘉义县住处骑脚踏车来出门，5天骑了100多公里，一路骑到了台中，不过最后呢前轮是破胎停在路旁，被警方给发现。这回骑脚踏车环岛啊，远景见他全身都脏脏的，言语都说不清楚了，带回派出所来通知家属才知道根本神志不清，所幸这安然度过了5天的迷途之旅。而且呢这单车流浪，志工看他很久没吃东西，还买了面包牛奶，不过吃过东西他还继续的骑，这个到最后呢这个前轮整个破胎才终于停了下来。好，要来关心了，彰化鹿港小吃业迈入第8届了，网络报名再破纪录，10秒马上爆满，包括了蚵仔煎啊、蚵爹啊、鱿鱼肉羹啊，20多道料理含不浪当，多到满出来。今年总共450桌，一次洗盖150桌，1500人同步来开桌，吃饱喝足，还能够把在地的限量米粉来带回家。